随着北方一股冷空气的袭来，我省大部分地区昨夜开始经历了一场降水，气温也随之骤降8到10度。随着冷空气主体的快马杀到，今天外出的人们明显体会到秋天森森的寒意，不少市民都穿起了外套。记者今天从省气象台了解到，随着冷风过境，今天白天全省的降水见指，气温基本徘徊在17到18摄氏度之间，与昨天相比降幅达到了10度。而未来气温还将处在一个不断下降的过程中，明早我省淮北地区最低温度将达到6到7摄氏度。受这次冷空气的影响，我省东部地区还遭受了大风天气。